天后林忆莲将于21日推出专辑《林》，主打歌《沙文》由吴青峰作词、编曲与和声，邀请到首度在专辑中合作的五月天阿信参与。林忆莲特别带了制作到一半的 demo， 从香港飞到台北五月天的录音室，共同讨论编曲。阿信表示，很荣幸能跟华语乐坛不老的里程碑人物合作。这首歌非常有意义，一般男女对唱大都是唱情歌，这首唱的是爱的反面。歌曲描述压迫弱势的议题，言语的、网络的暴力、霸凌等。阿信更表示，青峰创作像诗一样的词，描述这样的现象，这首歌值得大家深思。沙文集结多位优秀的男性音乐人，从男性角度进入权力、性别的议题，有愤怒、呐喊，也有压迫与侵害。林忆莲一直以来相当关注这类议题，重视女性长久以来遭遇的压抑与不公。在过去 Project WAO 女生团结音乐节元年与多次性别平权的活动中持续发声，这次在沙文这首歌更能听见她的理念与关注。五月天阿信除了编曲与和声，也参与 MV 拍摄。上回他邀他在专辑《女也 Hersley》诠释《盛夏光年》，他很开心两人再度合作。这次《沙文》由龚硕良创作，吴青峰作词。林忆莲表示，吴青峰是非常帮忙的朋友，跟阿信一样愿意拔刀相助。吴青峰则表示，当初 Sandy 告诉我，他想描述一种女性在世界上有很多被压抑的状况，我的直觉就冒出了沙文两个字。其实很多角落里，不只是女性，很多族群都被不合理的对待，虽然有时候女性甚至被看待成配件，如一朵西装上的胸花，但我想描述的是这其中有无可取代的力量，胸花能比西装，甚至西装的主人更有生根绽放的勇气与能力。